手之声 Can Cheers， 牵手之声 Can Cheers。 第2和第3个单元是由佑佑所主持的爱上生活。有人说啊，枕边人最知道你的睡眠习惯了。佑佑的先生发现呢，佑佑在睡觉的时候呼吸之间会停顿，进一步检查才知道是睡眠呼吸中止症。这是一个什么样的睡眠疾病呢？这2集单元中，佑佑访问到的来宾是嘉义长庚医院耳鼻喉科的系主任徐正明医师，来谈谈这个不可忽视的睡眠问题。嗨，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好。现在进行的节目是人间好时节爱上生活单元，我是佑佑。不知道啊，您睡觉的时候会打呼吗？我会耶，尤其最近2年，不仅打呼的声音很大，鼾声之间还会停止呼吸。据先生的观察，我得很费力才能够吸到气，或者用嘴巴来呼吸，难怪了，第2天起床总是口干舌燥。本来我不以为意，但是先生觉得我的症状似乎更严重了，也就是停止呼吸的次数变多了，时间也变长了，很担心我的状况，总是催促我去做检查。检查结果显示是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症，可把我吓坏了。我不明白，睡觉打呼吧，怎么会这么严重呢？提到这个问题，今天我们非常高兴也非常荣幸的邀请到嘉义长庚医院耳鼻喉系主任徐正明医师，带我们认识睡眠呼吸中止症。我来先简单的介绍徐正明医师。徐医师是位温暖的好医师，是名医也是良医。他是长庚大学临床医学博士，也是长庚大学第20届的杰出校友哦。现职是嘉义长庚医院耳鼻喉系教授级的主治医师，嘉义长庚医院癌症中心主任，以及长庚大学医学系专任教授，专长于达文西手术，手术经验已达200例，经验里程碑哦。非常欢迎徐正明主任哦。主持人好，还有线上的听众大家好，我是徐正明。主任好。主任，我想请问一下，什么样的状况算是睡眠呼吸中止症？所谓睡眠呼吸中止症呢，指的是人在睡觉的时候呢，呼吸会反复的停顿或变得非常微弱，每次可能持续到几秒或是几分钟不等，而且呢，每个晚上呢都会重复发生好几次，导致他的睡眠品质变差，白天容易倦，注意力不集中，甚至影响到身体健康。影响身体健康是指，因为我自己这样子的状况好一阵子了，我不知道会影响到哪方面的身体健康的问题。其实呢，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长期没有处理呢，其实就不只是打呼这么简单了。一般都以为是鼾声吵了一点，可是呢，其实你是呼吸中止，其实就是在短暂的窒息，长期下来呢，对我们的身体呢有很大的伤害。那如果轻微的话，只是白天觉得比较累，打瞌睡，注意力比较差一点。那甚至呢，有一些头痛啊、口干、情绪不稳，晚上呢可能常常会想上厕所，翻来覆去睡不好。但是比较严重的话，尤其是缺氧，在老年人或是年纪大一点的话，心脏血管会承受相当大的压力，甚至会高血压、心脏病、中风的风险。这好像越听越恐怖。然后我去检查，其中有一项的数据让我非常惊讶。他说我的停止呼吸的秒数90几秒，
我想说这样人不就挂了吗？是啊，是啊，因为我们睡眠呼吸中止最常见的一种就是在阻塞型，它这种那个呼吸道在睡着的时候就堵住了，那它的像是舌头会往后倒，那扁桃腺淋巴组织太大，这些都会压迫到气道哦。那另外有是属于中枢型的，它就是比如说我们大脑可能是因为受伤或是中风，它忘了指挥我们的呼吸。那当然，另外还有一种就是两者都有，那所以就变作是造成我们的呼吸有造成这个睡眠的时候就忘了呼吸这样。对啊，我那时候还跟我先生说，我可以90几秒没有呼吸，那我如果去学游泳憋气一定很厉害。结果事实不是这样子。是的，是的，其实这样的缺氧状况，其实对我们的身体会影响很大。那通常我们大脑会及时的提醒我们，该呼吸了，该呼吸了。那这时候就会自己原本该好好睡觉的状态就把你吵起来了，所以变作中间的睡眠就会中断，这个就会让我们的整个睡眠品质就是会变得很差这样。我自己的感觉是口干舌燥非常严重，就是早上起来的时候嘴巴干到好像快张不开的感觉这样子。你会因为阻塞的关系身体会你的会造成一个负压的状态，所以会把你晚上比如说你睡前吃的一些东西，或是你胃里面的胃酸通通会跑出来，所以整个口腔可能里面就会有一些，比如说有一些胃液或是胆汁这样的，或其实会造成，甚至白天也会造成一些口臭的状态，这是都很多的问题都会产生。这样子听起来对啊，也会造成说这样的人会牙齿啊什么的因为你一些东西细菌也会跑出来，整个会牙齿的状态也会变差。所以我有听医生的话，乖乖治疗了。我目前采取的治疗方式就是用那个正压呼吸器来帮助，然后我试用了2个礼拜，根据数据来看是效果非常好，恢复到快接近正常的那个标准。所以我是不是变成一辈子都要靠它了吗？当然如果说你可以借由这个正压呼吸器来改善你整个身体的状态，因为其实原本因为睡眠呼吸中止，你原本的一些新陈代谢都会变得比较差一点，甚至白天精神比较差一点。如果借由治疗让你的晚上的睡眠改善，如果再配合你的生活作息的改善的话，其实也会让你的整个身体会变得比较好一点。相对来说，你的睡眠呼吸中止也有机会变得比较好一些。当然这个指数要看从因为你刚刚说呢，你大概有90秒的呼吸中止，那你可能指数也相当的高。其实这样的话，其实要到完全正常是会还有一大段路要走。对，但是至少要先让你的原本的身体的解除，还是要对，不要有三高啊，不要有肥胖啊，这样的话你还是有机会可以让你的不要太依赖这个呼吸器这样子。对，是所以运动很重要，然后减肥也很重要。对但是肥胖会引起这一个病症的严重程度。是，所以这个是一个恶性循环。通常我们会觉得说因为有时候病患有时候太肥胖，我们也可能也会担心手术的风险，所以我们会叫病人，有些医师会叫病人说那你就先去减肥。可是呢，其实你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的人，他要做减肥非常困难。为什么呢？因为他白天精神就很差了，你叫他要再多做一些活动，其实运动其实很困难。再来呢，他因为睡眠呼吸中止，造成他的食欲其实会相对来说也会比别人来的强烈，所以他吃的东西也会多。所以其实要叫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的人去做减肥，其实是非常困难的事，一定要有强大的意志力跟很好的饮食控制才有办法。主任，你帮我找到很好的理由，
我以后就用这个理由跟我先生说，减肥非常难。因为真的就会觉得我以前不是这个样子，然后最近几年就觉得桌上有看到零食就想吃。是，所以我们都会建议，有时候我们会有逆向思考说，那我们是不是应该先让病人先去做手术？在安全的状态下，当然是如果病人的状况是可以适合开刀了，那做了开刀之后，是不是就可以启动中断这个恶性循环，让他重新开始可以维持他良好的体态？这样，其实我的病人多半手术后大概都可以减5到10公斤以上。当然不是因为我去做了什么减肥手术，而是因为手术中间可以让他因为喉咙的疼痛可能让他的饮食对吃不下，但是后续的维持也很重要，因为他的呼吸睡眠比较好，我会再多鼓励他去改善他的白天的一些日常的运动的习惯，那其实就会可以让他维持下去。好的，我们第一阶段的访谈先在此告一段落，在歌曲过后，接着我们进行第二阶段徐正明主任的访谈。